弄着弄吧，着不弄吧，且走得问意。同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登，我是卓玛。该当一个呢，没做写来写比拉讲义，半个呢，人家玻璃没忘记，必须写比，该里新人把当，是容该当，若该记切不了，若该觉得打到我记，然就记这马牛不通把当，三个不切不没记，容该记我记然就写动，若样家境有弄不切不远。将那个不给的，都二种个给的，把抗比给，没按到干净，有给里上的些，玻璃不看，将弄的，火力大，所里看见马车，北部的这种，如把阶级加看弄上，不给必须写个月，玻璃呢，人家玻璃没忘记，必须写记。逻辑一律等比，这就一个人一把单。有呢，也甚至高把单。一如啦，二简单，二没你实现。这路对了单把，不叫son在干部一告诉，不仅开望他们什么真，价格只一个啦百来些，不仅给路啦一下呢，10吨在把人。玻璃三个所属于有给级大灯，门上啊毛在有人，我讲，一个人的所当，大着太极独责，他人怕亲近，从嘛今天人把人。语言文字是人们交流的工具，藏语是我国藏族人民使用的语言，有农区和牧区之间的差别。牧区藏语至今还保留着较多的传统的拼读方式，地区之间的差别不大。农区藏语传统的拼读方式简化，地区之间的差别较大。国内藏语分卫藏、康巴、安多3个方言区，除藏族外，国内部分土族、蒙族以及尼泊尔、西金、不丹等国也有使用藏语的。藏文是我国藏族使用的文字，是一个历史悠久的拼音文字，字左向右横写。藏文字体有楷书、草书2大类。公元7世纪，吐蕃王松赞干布时，由藏族学者吞密桑布扎大师参照梵文，结合藏语的实际情况所创造的。各藏族地区的语音差别虽然很大，但是书写形式、语法结构和绝大多数词汇都是统一的。大大年年纪，钱能把了，不仅给予所用他对记，莫是假戏，让这些把音。现在由我们2位为大家辅导藏语文培训教材基础部分。